<noise> 嗯，就是有点那个专业。<noise> 他没有，他之前儿子是不是也买己的双氧水，然后在那个地上涂那个药，但是没去医院。 you okay. 这个位置有点像从这个里面流出来的。 透明的是耳膜，是吧？对 Wait, wait, 嗯。那里面稍微气有点嗯。嗯。嗯。后面那嗯。黄黄嗯。嗯。嗯。嗯，就是有点那个嗯。嗯。嗯。你那个刚才嗯。嗯。嗯。那个、那个位置，嗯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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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火嗯。嗯。对上。但是我我真的是每天，嗯、就是每天睡觉的时候都会流嗯。嗯。 几个人吃？但是从里面长出来，没这个效果。你可以吃点那种，你看毛红没缩，化了，心里面的的、嗯、有没粘在管？这玩意儿也变短，你吃点药可以吃。你是从耳膜后面发出来的，是、嗯、你从这个位置，从后面发出来的。你看那耳膜后面那有点黄黄,黄的看，看吗？那还是让它那种什么双管齐下。 我建议你，你就吃那个消炎药，然后你到时候实在不行的话，你可以再往中间涂一次那个耳道里的药膏，你先涂一次，然后回家再吃一段时间消炎药看。你现在这个耳朵听力跟能好是吗？呃，没有这个左耳朵好，会有一点点影响。<coughs> 这点东西闷吗？前段时间拿那个双氧水，然后那个滴耳朵药，了么长时间，嗯，它恢复了。但是它后面，我感觉它好了之后就没用了。最近一开始，它是上火。你你光滴那个药水，你往后全耳部分，耳膜后面那。 你放耳机的是耳机也是吗？嗯，对。还有创氧水。 Bump. <gasps> same